我们的烤羊腿熟了，呃，有点糊了。正好哥，羊排上盘哥哥一上来了，那不挺好吗？快上锅。嗯、哇，来、哎、弟弟，嗯，嗯，哥外教理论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。 虽然有点糊了外边，但是味道还是没质量。嗯，来弟弟，来大块的。嗯，蘸点辣椒酱。 you <laughs> 烤羊腿配这个羊是高耳朵都不知道。我烤的这个羊腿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